第三届买冰淇淋给你夏日消暑音乐会首播宣传正式开跑，为活动打头阵的易捷奇演唱了活动主题曲《需要爱》，虽然遇上麦克风失声的状况，还是一样卖力演唱。我们都需要爱，换上感冒抱病上阵的 Minju 也坚持演唱了包办词曲创作的《我们》，而即将当爸爸的黄威尔也特别选唱一曲《钱钱钱钱》来呼吁现场观众捐款。让我们手牵手去感受那幸福的节奏，幸福与否不应该有快乐相陪到永远。让我们手牵手一起走到世界的尽头，一起快乐喜怒哀愁相思享受到永远。虽然活动简短，但是三位艺人十分卖力呼吁大家捐钱，还亲自到柜台协助接收现场观众捐献的善款，同时活动也吸引了外国游客以及小朋友前来捐款。喜乐满地铺开，但我们都懂得如何慷慨，我们都需要爱，我们都需要爱。开缩影为指定网络媒体的《买冰淇淋给你》夏日消暑音乐会，将在12月10号傍晚6点在 Go Cosmorip 举行。参与演出的歌手包括林建辉、李杰翰、陈诗丽、黄威尔、罗艺诗、马嘉轩、Minju、温丽明、Daydream 以及黄明志。我希望呢，其实刚才所到票的朋友呢，能够带他们的家人一起来参与这样的盛会。对，因为除了跟小朋友玩之外呢，又可以有家庭的生活嘛，对不对？没错。然后晚上又可以看一场演唱会，是非常棒的一个。反正就是我们希望大家呼朋唤友啦，你有多少个朋友都一起来好不好？谢谢。我们都需要爱，我们都需要爱，人山人海人相信，有情有爱。海索影娱乐最 Life。